为了躲避雇佣兵的追杀，龙叔故意点燃周围的树叶。果然，当敌人看到升起的白烟后，立马就严阵以待地上前查看情况。殊不知，周围全是龙叔布下的陷阱。被刺穿脚掌的杀手发出惨叫声，同伴还想上前帮忙，结果一不小心就触发了脚下的半弦。龙叔见状，趁机冲上来解决了对方。然而他刚想盘问另一人的幕后主使，一发子弹就击中了龙叔的肩膀。好在他提前穿上了防弹衣，随后顶着敌人射来的子弹就开始逃命。然而由于跑得太过着急，导致一不留神竟掉下了山坡，重重地撞在了一棵大树上。可还不等他喘口气，身后的杀手就顺着足迹追了上来，大战也在一触即发。